薄熙来倒台事件引发海内外热议，中共党史研究专家林宝华表示，目前中共中央与军队都出现分裂声音，中共正面临六四以来最大的政权危机。林宝华强调，现在薄熙来被立案调查，薄熙来的妻子古开来涉嫌谋杀遭到移送，但是即便中共想要用刑案的方式来解决薄熙来，仍然逃避不了中国民心思变的事实。中共官媒一夜之间真相报道薄熙来倒台，还极力营造党内团结假象。但专家分析，怎么处理已经黑掉了的薄熙来，其实中共斗争分裂不断，其中包括遭爆料协助薄王倒席的政法委书记周永康。可能大多数对抗等于他的师徒就完了，所以从这点上来看呢，现在将系是应该是已经分裂了。这是薄熙来事件，不管是中共高层军队里面，恐怕都已经分成两派，是不是要抓这个薄熙来，这个内部要交锋一次，将来怎么处理还会再交锋。那么有些人可能就是要求的判得严一点，就让他不能再翻身，但是作为太子党里面有些人可能觉得会吐死虎碑。薄熙来家族的黑资料受国际议论，洗钱贪污、淫乱，还有跟随江泽民迫害法轮功，在全球12个国家哀告。2009年，西班牙国家法院以群体灭绝罪和酷刑罪刑事起诉薄熙来。日前，百度网站一度解禁法轮功、六四等关键词，天安门血案纪念日又在即，中共即用刑案了结博古案，但外界聚焦当局怎么面对民心思变的压力。现在网禁开始有点开放了，什么六四、法轮功有些开放了，大家就有一个想法，就中国会不会从这个事件作为契机，是不是会逐渐走上改革的道路？你把它这个放在这个什么，这个是杀人事件上面呢，跟好像跟政治没有什么关系的话，它可以减少政治压力。日前，多位中国知名学者已经在网络上提议取消共产党各级的政法委，反对这个超越中国宪法和法律的权力部门。中共权斗白热化，中国变局持续受关注。新唐人亚太电视郭运凯、陈真，台湾台北报道。